中国大陆东缘，海外100英里处，有一座独一无二的岛屿。古代探险家称之为福尔摩沙，意思是美丽之岛。从13000英尺高的玉山山巅，到崎岖多岩的垦丁海滩，这片大地令人陶醉其中，与中国大陆隔绝数千年之久。此处有着独特的生命演化，这里就是台湾。台湾在板块的碰撞下，凭借巨大的自然力量形成。高耸的山脉覆盖岛上2/3的面积，激烈狂暴的过往在各地留下痕迹。地震频繁，因为在地底深处依然潜伏着危机。2400万人住在这座大约跟瑞士一样大的小岛上，使得台湾成为全世界人口最密集的地方之一。然而，岛上仍住着许多种的野生动物。在人类活动的影响下，许多动物只能以唯一的方式应对，也就是撤退到海拔更高的地方。台湾原始的山地丛林中，住着台湾猕猴和罕见的长鬃山羊。蓝腹鹇和台湾蓝雀都是这块土地上许多种独有的鸟类之一。终年不断的降雨为许多爬虫类、两栖类和无脊椎动物提供完美的生活环境，让台湾的野生生态丰富而多元。樱花绽放，宣告春季的到来。此时正是充满希望、机会俯拾皆是的时候。接下来的几个星期对万物来说都很重要，许多生物要借着此时从严峻的冬天苏醒过来。花朵吸引来许多动物，花蜜提供养分以及精力，但是这些特有的鸟类必须与哺乳动物争抢资源。赤腹松鼠总是得以纤长为快，这些小动物的新陈代谢速度极快，必须吃下大量食物才能满足需求。樱花是它们的早餐，
可以提供他们所需的能量。就在零线下方，藏着一头罕见的庞然大物。传说中的台湾黑熊正在探查它的领土。拥有400磅的体重，身高超过6英尺，这头巨兽是岛上最大的掠食动物。它们在野外的数量只剩下大约200到300头，所以这只山羌很可能从来没见过台湾黑熊。这头18英寸高的公山羌是森林里的哨兵，专门勘察情况。如果是有蹊跷，他们通常会最先发现。但是今天，他似乎心不在焉。空气中有股令人沉迷的气味。味道来自这只母山羌，它尿液中的化学物质让公山羌知道它正在发情，并准备好交配。公山羌运气不错，母山羌闯入它的地盘。借由磨蹭前额上的臭腺，他强化自己的地盘边界，让其他公山羌不敢跨越雷池一步。被迷得神魂颠倒的山羌浑然不知自己的一举一动都被看在眼里。母山羌察觉到危险，它重踏脚步，警告周遭的其他动物。公山羌发出警告，它的叫声可传到半英里之外。入侵者行迹败露。想抓到山羌，最好是采取偷袭战术，悄悄接近。但山羌是白担心了。黑熊对他们没有兴趣，他想找的是容易到手的大餐。黑熊多半只吃植物，但如果有肉送上门，它们也不会拒绝。而这只母山羌刚好是个妈妈，它一周大的宝宝躲在树丛底下。目前暂时安然无虞。台湾的森林占地辽阔，而且资源丰富，但是对特有的台湾猕猴等动物来说，想寻觅资源就必须善加利用侵扰灵长类亲戚的机会。也就是人类。
在台湾山脚下的森林中，春日的早晨带有一股寒意。温度可降到华氏50度以下。台湾猕猴依偎在一起，借着取暖。但它们不能在此久留。如果想找到食物，就必须采取行动。身为台湾唯一非人类的灵长类动物，台湾猕猴一般都住在树上，但也能在地上活动。所以它们不爱在树上跳来跳去，而偏好在地上行走。这只猕猴宝宝现在完全得仰赖母亲提供食物和保护，并且会持续长达一年，所以母亲吃什么很重要。今天，猴群要前往他们最喜爱的地点。他们走在林中足迹遍布的小路上，最终他们抵达了这片森林与城市的交界处。对这些猕猴来说，人类有时也会带来一些福利。森林边缘有各种的食物能够享用，果实最受到喜爱。树皮也相当的美味，但是在猕猴的社会中，阶级决定你的食物。地位崇高的猕猴想尽好处，最好的觅食处都归他们所有。高高在上的成员享受着奢华的生活，地位低下的猕猴只能被赶到外围去。这只母猴在地上捡拾食物，被丢弃的果实也能当宝。它进食的同时，年幼的孩子就在附近观看。上方出身名门的小猕猴在树上嬉戏玩耍，在小猕猴的发展过程中非常重要。他们会借此巩固感情，结成同盟。实在很诱人，但这只小猕猴明智地选择不加入他们。
他年纪还太小，肯定会被年纪大一点的猕猴欺负。等到他长大茁壮之后，才有能力保护自己。但在那之前，他只能乖乖等待。太阳高挂之后，台湾的高山开始融冰，溪流逐渐的壮大，从高地往下切割，持续了好几千年之久。每年的这个时候，大自然再次展现出生命力。对林中一个娇小的居民来说，这些窜起的生命是莫大的好消息。在台湾肥沃的河岸边，一片生机盎然。春暖花开，引诱蝴蝶现身。这里住着400多种蝴蝶，让台湾赢得蝴蝶王国的美誉。但是只要有蝴蝶，就会有蝴蝶猎人。这是潘西，台湾森林里的狩猎大师。但是这只潘西现在根本没有心思去狩猎。这只公蜥蜴发现了一只母蜥蜴，它是潜在的对象。充满爱意的春日，正是荷尔蒙爆发的季节。第一印象比什么都重要，也许能用伏地挺身充当开场白。这些招式不只是表演给母蜥蜴看，另外一只健壮的公蜥蜴也看上了母蜥蜴。对他来说，伏地挺身的动作警告意味浓厚。危机解除，现在回过头来办正事。但是母蜥蜴正眼也不瞧，他必须尝试其他方法。他轮流挥舞着两只前脚，这招奏效了，母蜥蜴终于注意到他。他今天也许要走运了。太阳下山后，台湾的森林里出现另一个世界。夜晚属于一群夜行性动物所有，有些动物喜好黑夜，好躲过掠食动物的雷达。对他们来说，夜晚提供了安全感。台湾鼬獾是典型的夜行性动物，它或许是全世界体型最小的獾，
但是它的食量可一点都不小。它是杂食动物，任何食物都来者不拒。今晚的菜单是多汁的甲虫幼虫。这只白鼻星虽然看起来像幼獾，但两者毫无关系。它特别喜爱吃果实。一种史前生物从黑暗之中现身，长长的尾巴，满身的鳞片和无牙的嘴，看起来就像是球鱼和食蚁兽的混种，但穿山甲两者都不是。它其实比较近似于猫和狗。它外出寻找最喜爱的食物，白蚁和蚂蚁。虽然身为夜行性动物，它的视力却很糟。但是它拥有绝佳的嗅觉。这里有食物能吃。它16英寸长的舌头非常适合吸食美味的甲虫幼虫。对穿山甲这种动物来说，台湾的森林里有着丰富的食物选择。岛上南端满是热带风情，这片60英里长的崎岖海岸属于垦丁国家公园，占地超过74000英亩。这个地区住着一种国宝级动物，那就是鹿蟹。森林地面上满是这些十条腿的生物，这里总共有大约40种不同的鹿蟹，它们已经习惯陆地上的生活，但是它们必须回到水中生产。然而这个春夜要生育后代还嫌太早，它们现在唯一的任务就是进食，为交配季做好准备。在台湾，会趁着夜色行动的秘密生物并非只有鹿蟹一种，但有些秘密生物比其他的要致命许多。台湾这座岛上有50多种不同的蛇类，15000年前，由于海平面上升与中国大陆分离后，有些蛇演化成全世界绝无仅有的物种。它们成了各种的专家。像是这只盾头蛇，已经演化到以蜗牛和阔鱼为生。分布更广的赤背松柏根蛇是偷蛋大盗。但是他要暂时放过这些鹧鸪蛋，因为他的目标是爬虫类的卵。这只台湾锦蛇以台湾的森林为家，它不怎么挑食，
抓到什么就吃什么。尤其是现在，冬季即将结束，它可能已经好几周没有进食了。这只老鼠是最合适的点心。它必须发挥耐心，老鼠停下来清理自己，机会来了。蛇用身体缠绕着老鼠。台湾锦蛇没有毒性，所以只能靠缠绕杀害猎物。几分钟之内就结束了。不久之后，老鼠就只剩下尾巴，还露在外头。对公锹形虫来说，夜晚才正要开始。一出生即在地底待了三年后，它终于现身。体重大约十分之一盎司。带着与身体等长的大颚，这个强而有力的勇士只有一个念头：寻觅真爱。一只母锹形虫，它等了一辈子，就为了这一刻。公锹形虫从地底现身，就是为了交配。现在正是机会。只是有个问题，看起来似乎郎有情而妹无意。母锹形虫常常会拒绝交配，为了赢得芳心，公锹形虫必须先平息母锹形虫的反抗。母锹形虫的咬力惊人，但是公锹形虫的颚部大上许多，力量是对方的七倍。不过他却不回敬对手。几分钟之后，母锹形虫终于松口，摆脱束缚之后，公锹形虫决定离去。他知道自己吞下败仗，但是他不会放弃寻找。你情我愿的对象可能就在不远处。
春天到来数个星期后，温暖的气候带来充沛的食物。对此处特有的台湾蓝雀来说，此时正是储备粮食的好时机。台湾的森林里如今非常忙碌，春暖花开代表食物源源不绝。此地特有的台湾蓝雀抓到了一只富含蛋白质的可口大虫，但奇怪的是它没有直接吃下肚，它细心地将死去的昆虫分成好几份，接着它一跃而起，树叶后方藏着它的秘密储藏室，它把一部分的食物藏在树上的洞穴中。这个秘密储藏室将帮他度过食物稀少的艰难时刻，剩下的部分则藏在不同的树枝上。任务完成，台湾的其他居民就跟蓝雀一样，深知春天富饶的食物转瞬即逝。如果想成家，就要趁现在。台湾中部山区的森林里，一场骚动正在酝酿中。在林中的深处，一只年轻的公蓝腹鹇，他身边的母蓝腹鹇正在忙自己的事。在蓝腹鹇的社会中，由首领公鸟统治所有成员，他拥有选妃的特权。但对这只年轻的公鸟来说，一切似乎没有照着计划走。它缺乏经验，又急着想讨好母鸟，但它未成熟的羽毛颜色暗淡，完全无法吸引女士们的注意。也许改变策略能有所帮助。这下他做得太过火了。这只母鸟再也不想忍受，它可不是好惹的。公鸟搞砸了自己的机会。正当他试着恢复冷静，草丛中出现了一抹颜色，这是一只成年的公蓝腹鹇，经验老道的他早已摸透约会的法则，
女士们纷纷被迷住。声响越大，表示越强壮。一切就这么搞定了。年轻的宫兰富贤只能在一旁干瞪眼。春末时分，高山上一早就出现曙光。两个星期前，这里曾出现一连串活跃的景象，而现在只剩下这个。这个满布泡沫的壳里头藏着树蛙的卵，这是两周前树蛙交配后所产生的。现在刚孵化的蝌蚪纷纷出现，这些蝌蚪往下坠落，不是落在地上，而是掉进小水池里，它们将在这里存活。来自各种不同蛙类的蝌蚪常在同一条水道中一起成长。随着繁殖季节来到尾声，某些单身汉仍在寻觅伴侣，对这只末世树蛙来说，时间还很充裕，因为这些树蛙终年都可以生产。它回到位于树上的安全之处，但是它并非独自一人。赤尾青竹丝，隐身高手，也是伪装大师。他饥肠辘辘，这只靠偷袭狩猎的掠食动物闻风不动。树蛙还在攻击范围之外，在树蛙更加接近前，青竹丝不会发动攻击，这是一场耐心大战。即使是在夜晚，树蛙仍然能够分辨颜色。但是青竹丝的伪装无懈可击。树蛙在不知情的状况下跳入青竹丝的圈套中，
他丝毫没有脱逃的机会。青竹丝的毒液相当致命，利用毒牙将死去的树蛙塞入他的喉咙，他松开双颚，好将树蛙一口吞下。几分钟之内，树蛙就消失了。这也许是他几周以来的第一餐。他重新接上双颚，同时胃酸也开始发挥作用。吃下这么大的猎物，他可以好几天不再进食。他缓缓离去，慢慢消化食物。樱花绽放八周之后，台湾的气候已经温暖许多。现在是春末，酷热的夏天即将来临。但是在台湾，炙热的太阳带来了大礼。高温下蒸发的水汽聚集在森林的上方，直到天空再也承受不住水汽的重量，夏季的第一场雨终于到来。真是一场及时雨。虽然丰收的春季已经结束，但是降雨让台湾的居民得以延续新生命。利用春季播种的生物们，现在终于能收获成果。